这是什么地方？这是我审讯犯人的地方。仔细瞅瞅，还眼熟吗？没说这又乱抓人了。他原本是潜伏在相府的亲信，可惜啊，他背叛了我，投靠了吴朗那个狗贼。背叛我的人就是这样的下场。佛谣总说，易得什么什么宝，难得什么什么郎，死就死吧。哎呀，还以为你天不怕地不怕呢，原来怕血呀！胡说，谁怕血了？哦，难道是怕我？我只是讨厌你这种凶残的样子。外面人可说我是疯子，怕我怕得要命。你不怕我？就算是遇见疯子，那也不能太害怕，不然他们只会更得意。你笑什么？想你有意思，我等着你过门的那一天。知道我为什么要吓唬你吗？你手握大权，吓唬一个弱女子，还需要理由吗？你可不是什么弱女子，你是心思细腻的小狐狸，一个不留神就上巴豆了。我能不小心点吗？记得刚才的场景啊，千万小心，别让自己落入同样的下场。你走吧。小吴，他不会老实的，找几个侍女跟着他，要是有什么出格的地方，立刻向你汇报。是。这不老实的小娘子，我倒要看看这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。成何体统？成何体统？白家这次真的是颜面扫地了。这成何体统？成何体统？行了，你别唠叨了，这是陈将军的命令。这事要是传出去，可丢死个人呢。你让那个青楼女子和大哥合葬，这事儿要是传扬出去，那才是天大的笑话呢。你是死人呐！任凭那个小丫头在陈将军面前卖弄风骚，拿她的威势来压我们。哎呀，我哪想到他有这一出啊！我以为他要去见陈将军是去邀宠的，谁想到他有这鬼心思啊！哎呀，他们若是真合葬了，那个青楼女子在名分上，她就是我的嫂嫂了。我的嫂嫂啊，那真是奇耻大辱！哎呀，怎么办了？啊，我的嫂嫂啊！二叔母，陈将军的命令你们都收到了吧？文书我看过了。从明日开始，我就要操持父母合葬之事了。到时候要钱要人，还请二位包涵包涵。哎，我曼儿的意思就是听你的意思，一切按照你说的办。你听清楚了吗？你们都得听我的，要是我不嫁，我全家小命难保。
哎呀！坐。这是。哦。现在呢，令牌已经有了，出城应该不成问题。最大的问题就是陈文德安插在我身边那2个眼线，所以在迁坟那天，我要提前去我阿爹的坟上祷告动土，然后用事先准备好的迷药让他们昏昏欲睡，我们便趁机逃跑。不是迁坟吗？难道不去你娘的墓前掘土移棺了？其实我阿娘的骨灰早就被我偷偷葬在阿爹的棺材里了，他们不让我阿爹跟我阿娘葬在一起，我偏要，谁都阻止不了我。自从我学会了翻墙，这白家上下可是管不了我了。谁要是与你作对，那真是自寻晦气。但我也不知道陈文德为人怎么样，我们就这么跑了，他不能跑了我阿爹的坟泄愤吧？陈文德虽修名在外，但也不至于做这等下三滥的事吧？那就好。不过我觉得他真的还挺好骗的。此言差矣。陈文德生性多疑，除非他看上了我的美色。怎么了？罢了。言归正传，祭拜完你的父母之后，你打算怎么逃？看见我给你准备的女子袄裙了吗？那日我会跟你穿的一模一样。可你我身形相差太大了，这一眼便能看出。所以呢，我选择动手的地方是靠近官道的这个地方。这儿有一家制羊肉的铺子，去迁坟或者踏青都要去吃，所以周围烟雾缭绕，看不清楚。我们定做的马车也快好了，到时候呢，你就藏在马车的夹层里。等快到这家铺子的时候，我就说我肚子疼，去借茅厕。我先前已经说了，我在那些侍女的手帕里点了迷药，所以他们就会昏昏欲睡，在铺子里休息。趁大家在铺子里的时候，你就偷偷从马车里下来，然后到后侧与我会合，我们交换。我会事先点燃引信，让火药引爆马车，受惊的马儿便会一路疾驰，他们跟不上的。随后呢，你就驾着4分5裂的马车，冲入前方的山谷。那个地方有一条暗河，连通着滂河，不管是人还是畜生掉下去，都会生不见人，死不见尸。但是以你的身手，在马车掉落山谷之前逃出来，应该不成问题吧？到时候呢，侍卫跟侍女们就会忙着打捞救人，你就赶紧跑回羊肉铺子跟我会合，我们远走高飞，怎么样？你不愧是从小长在荆州城，对这里的一切都了如指掌啊。我猜你是担心你要穿女子袄裙是不是啊？放心吧，那个程一将跟我很熟的，我让他给你做漂亮点。走。停！没有通关令牌。左小，停！停！停！
4个侍女我仔细瞧了，果然如你所说，身轻体健，绝非寻常下人。越是危险，我越要带在身边啊！千万小心，不要露出破绽。我想自个在我阿爹坟前说说话，你们先下去吧。这整个山上都是白家的田地，又没有外人，你们有什么担心的？先去路边等我吧。哦，对了，我的马车上有一些糕点，你们也吃些，整理一下衣裙。等会儿去我母亲那儿迁坟才是大事。给我吧。去吧。是。此处看来风水不错，你父母安葬于此，也没什么好忧心的了。这是你写给我的婚书。其实我要你写婚书，并不是想占你便宜，只是想拿到我阿爹阿娘的坟前给他们看一下。这是先前我答应我阿娘的。你逼着我签了这婚书，难道就是拿来烧的吗？难不成你真以为我要用这婚书逼你娶我啊？这只是我阿娘的一点心愿。她出身青楼，我阿爹一直不敢把她娶进家门，所以她生前一直念叨着，一定要正儿八经的进人家的门，一定要有正式的婚书。现在我把你写给我的婚书烧给她了，便也完成了她的心愿。这位娘子，多亏了我有出城的令牌，这车资我没多收你的。但是刚才出城的时候，那位军士多收了我半贯钱，您看。莫要多说，我再给你加些钱便是。再快些。好嘞，撤。阿爹最喜欢阿娘，阿娘也最喜欢阿爹，知道吗？来，哎呦，哎，你看，你在家一定是个孝顺儿子吧？父母在，不远游。只是身在军中不得闲，已经很久不曾见到二老了。我到现在都不知道你家在何处，父母何人。但我猜测，你家境一定很好，前半生必定是顺风顺水。但你这样好的家世，父母怎么会答应你从军呢？他们知道我要从军，
一个气得直哭，另一个把我关在家中数日，扬言我若敢跑，便把我逐出家门。然后呢？我还是偷偷跑了。真没想到你这么老实的人，居然还能干出这种事儿。阿爹阿娘的疼爱是一回事，但他们希望我们过的日子，却不一定是我们想要的。就拿我阿娘来说，她一直没能跟我阿爹成婚，所以她都一直希望我找一个良人嫁了，否则她死不瞑目的。你便骗我签了婚书，烧与他看。有时候阿爹阿娘的心愿实在是难以完成，只好骗骗他们了。你不也一样吗？时辰差不多了，我们该走了。我先拜别父母。伯父伯母，在下不才，承蒙莫西小娘子搭救，现在在二位墓前允诺，只要我一息尚存，便定会护她周全。你跟我阿爹阿娘说了什么？你说了什么？能告诉我吗？不能。那我也不能说。你。一会儿快到地方了，你可准备好了？我自会戴上面纱，可是我觉得还是不太像。像的，像的。那你一切小心。嗯。莫邪当真要逃走吗？他会不会被抓了？再快一些吧！不能再快了，山路颠簸，车会翻的。冲！小娘子，看这穿着打扮，应该是新来荆州城的那伙北朔军。是陈文德的人吗？兴许是。也不知是不是冲着莫邪去的。苍天庇佑，莫邪可千万不要有事啊！城夫，跟上他们。好嘞。停车！我肚子有些不舒服，这后面有茅厕吗？茅厕有，这边就是茅厕。啊，请。你们也去休息一下吧。哎，好嘞，好。谢谢。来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走，请，里边请。好嘞，来，把水囊装满啊。好。谢谢。打住啊。来，叫他一会儿。诸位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欢迎光临小店啊！来，有什么呀？赶紧来点。对，请。您稍等啊，要热乎的啊，快点啊，招呼起来。哎，好嘞。老板，快点上点吃的啊！诸位稍等啊，
菜马上就上啊！稍等。上菜！来了，菜来嘞！你的腿居然好了！只要不与人交手，便不碍事。你的女装扮相看起来跟我也不相上下嘛。等会儿戴上帷帽，他们肯定认不出来。哦，对了，一会儿我先点上这个，然后等马惊了就会一路向前，等到了山谷那个地方，你就偷偷跳下去。待马上摔落山谷后，我便回此处与你会合，咱们直接去赤北。等一下，为了以防万一，被人发现破绽，你戴上这个。这个是陈文德给的出城令牌，这个玉牌是只有上了白家家谱的人才能拿到的。一旦被人撞破，你就自称是白鹏坤蒙混过去。那个蠢货，我在他吃食里下了巴豆，他现在还不知道在哪个青楼里拉肚子呢。你呀，真是鬼精鬼精的。我走了，注意安全。你也小心。我好了，我先上车，你们休息好就出发吧。来，几位点的菜。好嘞。是我们家的马车！莫喜娘子，不好了！是我们家的马车！快上马！糟，莫喜娘子还在马车上呢！小武大人，郎才受惊了，可惜小娘子还在车里面呢。小武大人，这该怎么向将军交代啊？所有人，跟我沿原路仔细搜索，先将那个羊肉铺包围起来。是。就。起来，走。进去，别看了，进去。莫喜娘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原来是小武你啊！
说吧，方才随马车掉下悬崖的人是谁？你躲在这里又意欲何为？看来他已经成功坠下悬崖，也不知他是否平安。快说！莫邪，凤瑶，莫邪，你别碰他。莫邪，你没事吧？莫邪，凤瑶，你怎么被抓回来了呢？这不是白费功夫了吗？你狗拿耗子多管什么闲事儿？凤瑶没能逃跑，她父母不知道又要把她卖给什么人呢。凤瑶的父母一心希望她嫁与高门，要换取荣华富贵，这又给她寻了一门亲事。凤瑶不愿意，想要逃跑，但却被她父母紧紧地看着。我本想借这次迁坟，把她藏在车上，带她出城，然后我藏匿此处，让她带我驾马坠崖，这样我就名正言顺的下落不明。然后我就可以带他离开荆州城。我本想着事成之后就回来找将军谢罪，现在可好了，你就这么坏了我们的好事，我们谁都走不了。你满意了吧？你去找你们将军邀功吧。可我方才看见从马车下来的人，身量明显较高，也不似凤瑶娘子。凤瑶这么一个文弱女子，怎么会驾马车呢？那自然是我聘请的车夫，我还多给了她1贯钱，让她穿上女装，就是为了固步一阵。是啊，车夫是个好车夫，在马惊了之后，还把我丢下马车，对人了自己。都是因为你们的追赶，害得车夫命丧悬崖之下。你们是杀人凶手！莫邪，我怎么办？莫邪，你们先回去吧，我们会尽力派人打捞的。我的命好苦。好了好了。慢点。莫邪，你这是……嘘，我们回城。你怎么来了？我以为你要逃婚。顾儿，你不是自己一个人来的吧？送你来的车夫呢？他会不会拆穿我们？放心吧，那车夫看到叛军将此处围住了，丢下我就回城了，想必不敢说3道4。那就好，天助我也。你又闯什么祸了？怎么又闹得这么大？反正你就别问了，只要有人问起来，你就按照我们刚才那套说辞说。嗯。但我要是说我为了逃婚离家出走，阿爹阿娘知道了，非得重罚我不可。凤瑶，你就当我求求你了，那人对我来说很重要。罢了，我认下便是了，就当我是前世欠你的。玉，下来。你们把凤瑶小娘子送回去。是。莫邪，你们要将莫喜带去哪儿？你们要将莫喜带去哪儿？快走，快走！莫喜，莫喜，赶紧走！莫喜。进去。陈将军，您这府上怎么灰扑扑的呀？灰扑扑的。哎呀，本将军又不贪，如何让这儿金碧辉煌啊？哎呦，这
怎么都坏了？您如今掌管着荆州城，怎么也不修缮好呢？修它做什么呀？刚好啊，时时刻刻提醒着我，不可有非分之想，不能忘了报国之志。原来您不是乱臣贼子啊！我当然不是了，你敢污蔑我？你是有几分小聪明，但在本将军面前就是班门弄斧了。您怎么知道我骗您的？先无论你想要父母合葬这孝心是真是假，拿着通行令之后，在白家那生活过得逍遥自在。我马上要入府伺候将军您，这白家上下对我卑躬屈膝的，我为何不逍遥自在？这小嘴儿跟抹了蜜似的。只可惜你骗不了本将军，你根本就不想入这王府，你的目的是伙同白凤瑶逃离荆州城。对，我跟凤瑶只是不想被当作礼物一样的嫁人。那你可想过，你们两个弱女子在这乱世，就算逃出去了，又有什么样的结果？这一切都是我的错。姚少要管随便，与凤瑶无关。他向来胆小。还一人做事一人当了，有骨气。既然你这么力保白凤瑶，那我只能拿她杀鸡儆猴了。你敢？我怎么不敢？自本将军这有个规矩，谁有错，都得罚。我发现你这眼睛挺好看，要不我把它挖下来珍藏。我再给你个选择，要么就把白凤瑶的头割下来，挂在城门口。我数试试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眼睛给你，你放过凤瑶。哦，好好好。但是这眼睛放在活人的眼光里才好看啊！而且我马上就要入府伺候你了，那我就是你的人啊！我眼睛也是归你的，你要是想看，你放在活人的眼眶里也可以珍藏，是不是？哦，有点道理啊，那就放过你了。反正也是跟你开个玩笑。你混蛋！哎，刚才说怕我，现在又骂我。8、9、10。别！有意思，太有意思了。哎呀，行了，本将军决定了，就让你那眼珠子留在你眼眶里吧。好看，好看。疯子！哎，小五，把他送回去。本以为再也不会回来了。莫喜小娘子，将军对你不错，下次不要再做错事惹怒他了。这还给你们将军吧。将军赠予你的便是你的，你让我拿回去，不是想让我挨骂吗？看好他。是。是。